Hello， 大家好，我是 Jasmine， 欢迎来到疗愈时光机。今天想要跟大家讨论，分享一个，我的第一个个案哦。这个客户呢，我为什么要讲他是我的第一个？因为刚开始在做这个疗愈工具的时候，一定都从周围的朋友练习嘛，或是开始分享嘛。那这个客户呢，是第一个我是朋友的朋友的朋友的朋友介绍的。那我完全不认识他，然后也完全不知道他的背景，只知道他的名字。那所以那个时候一刚开始的时候来做这个我们这个疗愈叫 SRT 哦。刚开始第一次来做 SRT 的时候，基本上只有他的名字，还有就是他一个很看起来很虚弱的外表。那时候见面的时候，他才跟我说，因为他那时候已经得癌症，算是已经转移了，那整个已经受到皮包骨。那就是完全没有食欲，也身上完全没有营养可以去做化疗，所以他那时候在透过中医针灸或是中医的一些方式，让他可以去吸收一些营养，然后可以有体力去做化疗。所以他那个时候来找我的时候，人都是会有很大的渴望，当你遇到生死课题的时候，所以他那个时候告诉我说，他希望知道透过这些疗法之后，他可不可以回到过去的日子。他过去是一个很成功的房屋中介，赚了蛮多钱，然后养大2个女儿，所以他希望自己可以再回到过去那样子的生活。当然你知道客户带来的时候，当然都会带来他的期望，可是作为一个疗愈师，我们并不是去实现你的愿望的，OK？ 那基本上你的愿望一定是由你自己去努力和实现的嘛。所以我听完他的要求跟他的状况之后，其实我就告诉他说，我们先不要有太多的期望，或是目标设定，我们先开始把你的身心的状况，我们先做个能量的调整。所以那时候一刚开始帮他做那个SRT 做灵性疗愈的时候，对我来讲，我也不太那个时候不太知道，应该是这么说。我觉得那个时候我也没有先去预设说会要什么样的结果，或是会得到什么样的讯息。那当然连接他的高我，与他的高我一起合作，来清理他的负面能量，还有他的负面情绪，还有调整他的整个身心的能量的状态哦。那个时候其实就出现一个这样的讯息哦，就是说他那时候我在帮我那个客户做的时候，他50岁，那就是说其实他的那一生的癌症哦，最主要的起因是在于他对他母亲的怨恨和埋怨几十年。我应该说从他小时候他有记忆以来，他就渴望他母亲的爱，那渴望不到之后呢，他就开始怨恨他的妈妈。那他开始会做很多事情想要让他妈注意他，他就讲很白说，他那时候很努力读书，很努力赚钱，都希望他妈妈可以称赞他一下，或是甚至他嫁了一个地位很高的老公，他也希望妈妈可以看到。甚至后来在她老公外遇，她跟老公离婚之后，她一口就是咬着牙撑起这个家庭，带了2个女儿。他也希望妈妈，就是他的意思说，不管他喜怒哀乐，不管他快乐悲伤，他都希望可以给妈妈看到。但是重点就是妈妈从来都没有没有让他觉得妈妈有在注意。他说即使他这次得癌症，妈妈从头到尾也从来没有来病房看过他，所以他很不明白为什么妈妈会这样对他。那也就是因为这样子对妈妈的恨意长期累积下来，我觉得这样讲应该是没有什么科学根据啦，但是我也相信来听这个观众
来听我节目的观众朋友，并不是来找科学根据的那我只是要分享给你是说，当下我们跟这个客户聊，就是分享的一些过程，还有一些说法所以当下就是说，就是他对妈妈的这个恨意累积了几十年来，然后在身体反正就是种下了这个因，所以后来延伸到癌症，或者癌症那么快速的转移，其实它都是有一个就是这样的果嘛。那所以我们在清理的同时呢，基本上就是让他了解你目前会有这样的病痛，是你对母亲的那个怨恨，这个恨意，让你在今生就是恨妈妈恨了50年。那你自己的灵魂或是你的高我，用一个让你得癌症的这么强烈的方式，来让你暂停你所有的生活节奏，来让你重新审视自己对妈妈之间的关系到底对你产生了多大的影响，你是不是要和解呢？这辈子需要和解吗？不需要的话，带着这一辈子的这个业力再到下一辈子去再重来一次嘛。所以那个时候在做清理的时候，有告诉他说，是不是跟妈妈之间关系就就是回归到原点，回归到零，没有爱也没有恨的情况下，让自己放下所有。那时候我这样跟他说的时候，他听得很不可思议，他觉得我怎么可能放下对我妈的这些情绪？可是后来1个礼拜以后，他又来一个多礼拜，快2个礼拜的时候，他又来找我，请我再去帮他做第2次的清理他说，他就分享给我，他就说他不知道怎么回事，这2个礼拜他想到很多跟妈妈之间的一些画面，以前从来没有在记忆中的，以前可能想到的都是怨恨啊，或者是想到妈妈的不在乎啊。那这1个2个礼拜，忽然想到他跟妈妈之间的一些相处的一些情节。那当然就是他后来也告诉我说，他有机会去跟妈妈就是聊起来为什么妈妈会对他这么冷淡，但是对他的妹妹弟弟哥哥都很好。其实后来他才知道说，原来妈妈在怀他的时候，在怀他之前，妈妈其实有带一个，就是有自己带一个姐姐，可能带一个1岁多的姐姐，那可能就是疏忽或是不小心，结果那个姐姐就死掉了。那姐姐死掉以后呢，妈妈和婆婆，就是祖母和外婆，都怪这个妈妈说，哎呀，怎么一个小孩都带不好啊，这样子。所以那时候妈妈又怀他的时候，其实妈妈还是处在非常深的自责的状态，而且觉得自己没有资格做一个妈妈，连带一个小孩都会把小孩带死。所以从他在妈妈的母体中的时候，妈妈就没有觉得她是一个母亲。如果没有觉得自己是一个母亲的时候，怎么可能给这个孩子爱呢？所以从头到尾，这个孩子从怀孕到出生到长大，对妈妈而言，都是一个她不愿意面对的一个过去。所以妈妈会这样对她，她后来理解了这样的原因，然后再加上我们为她做负面能量的清理，让她全部东西都放下的时候，她就说，其实她那2个礼拜，她其实是整个人呈现放空的状态。那即使他在电话里面听到妈妈的声音，他也忽然觉得很像是在跟隔壁邻居的欧巴桑聊天的感觉，没有特别亲密，也没有特别埋怨，只觉得好像就是跟一个人在讲话而已。他很不明白自己这样的转变但是他那时候分享给我的时候说，他从来不知道放下心中的这个包袱和怨恨可以让自己这么轻松。然后所以他那个时候他希望可以再进行第2次的疗愈那当然我要分享给大家的是在于是说，很多时候我们在做疗愈或者在做清理的时候，
我们都自以为有最重要的那一块，或是最严重的问题。可是实际上，其实这个我们目前用的这个理性疗愈工具啊，它就很像那个以前古早的时候端午节煮粽子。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经验，就是以前小时候看妈妈煮粽子，是这样一大串，然后可能40-50个粽子同时放在水里面煮，煮好的时候呢，你不可能一颗一颗拿起来，它一定是中间有一个那个叫什么中心的绳子，你一拉起来的时候50颗同时从水里出来。其实在做这个灵性疗愈，高我就是为我们找出中心的那一根绳子。那可是我们面对的问题可能只是下面2-3颗粽子。这样大家了解我的比喻吗？那个不好意思啊，听我节目的那个粉丝啊，有时候要谅解我一下，我有时候会用很多比喻来试着让大家了解比较难懂的一些灵性疗愈的过程哦。但是有时候讲我会那个会忘记我刚刚讲到哪里哦所以这有点那个伤脑筋。好，我刚才讲到粽子哦，所以这个就是说，当那个高我帮我们把那个中心最核心的那个问题拉起来以后，解决来以后，其实对我们来讲，我们解决的不是只有一个问题、2个问题，而是延伸跟它相关所有直接、间接所有的问题。所以对我们来讲，那个时候会觉得整个放空，或是整个觉得很自在的原因，就是在于是说，原来我们过往背了多少的包袱，背了多少的不必要的责任感，或是我们叫不高善的合约。好，我等一下再解释什么叫不高善的合约哦。背了这些在身上，然后自己已经背到自己的那个后面那个大包袱里面有些什么东西都搞不清楚，所以这个时候即使你要一件一件去整理，一件一件去理清，也很难了，因为通通都混在一起哦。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对待我们的身体和对待我们情绪的方式哦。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来做身心灵疗愈的朋友，他一下子会感到很轻松，是因为我们一件一件的负面情绪，一件一件的负面能量这样背上来。可是我们当我们想要撤离这些，或是要想要摆脱这些的时候，它可能就像那种肿瘤一样，跟我们都粘在一起，就无法切割了。那我要解释一下刚刚讲的不高善的合约，这个其实我们在做灵性清理的过程里面，时常会出现的这个字，这个专有名词哦，它其实代表的意思就在于是说，我们从小父母在教育我们的时候，会给我们很多的角色定位，或是给我们很多的制约，就是你应该要怎么样，你应该要怎么样。里面有一部分是高善的，高就是高善就是善良的善，高善的。有一部分是高善的，是为了让我们成为更好的人，例如说更有礼貌的人，或者是更有道德感的人，更有正义感的人等等。但是有一部分是不高善的。所谓的不高善的是指比较类似像情绪勒索，或是说我通常会讲我是为你好，我因为爱你，所以我要你做这个，这种叫做不高善的合约。或是说很多人在结婚以后会觉得我应该做个大家公认的好太太、好妈妈。这个我应该这3个字，你看啊，连到后面那些字眼，其实它带出来的就是一个不高善的合约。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这种合约感除了今生之外，也很有可能也有很多是来自于前世，你答应了什么人、什么事情，在这一世你就是得用你之前答应的那种方式，这辈子在履行你的约定。我们不要讲还债听起来很负面，就是履行你当时的那样的约定。所以通常我们在做灵性清理的时候，把这样的不高善合约找出来的时候，我们100%把它清理掉，让双方都可以解除这样的约定，让双方其实都可以自由啦。因为很多时候不高善的合约对双方来讲，其实都是一个制约，其实都是一个就是都被绑住了那所以也就是因为这种角色定位所带来的这种不高善的合约，会让我们无形中也每天一直累积，会
就像老牛拖车一样，拖了1牛车、10牛车这样子，等到自己都拖不动的时候，都还不知道。好，那所以我今天分享这个个案呢，基本上就是在谈到是说，其实很多时候我们遇到的一些状况，尤其是身体上的疾病，很多时候会来自于关系，就是我们跟某些人的一些关系。那个人一直在我心上，我一直放不下。尤其这个人又是我的原生家庭的时候，我的父母对我的影响，或是对我曾经说过什么话，我一直放不下的这种能量的影响，其实是很巨大的。所以在我们做这个疗愈的同时，它其实是可以协助你。你既然已经有这个意念，你想要放下它，我们帮你把它清理掉之后，你其实是可以重新开始的，重新不用被这种信念、这种意念给制约住的。OK， 那希望大家今天也喜欢这个个案的分享。那如果说大家有其他想要聊的，或者想要回馈给我的，欢迎到脸书粉丝页搜寻乌亮儿心灵科技学院，私讯我或是留言哦。期待与你们分享更多。那我们下次见，拜拜。